这样。咱们倒一快点啊。这里边有蜘蛛网了，这电脑也是用的时间够长，没有清灰了。这电脑还行，咱们先联系一下客户吧，看客户这电脑拿了干嘛了？都不知道干嘛了，咱们就拆了。这个顾客啊，他有刚才电话沟通了，他说那个桌面的文件不小心删除了，现在就是它里面有2块盘，你看，这是一块那个机械硬盘，还有一块这个固态硬盘，所以说咱们先把2块盘都拆下来，看一下咱们这个系统到底是在哪个盘里面。一般的情况下可能是在固态硬盘里面作为系统比较快的，但是也不好说，可能有时候装系统装错了，可能装到那个机械硬盘里去。现在不管怎么样，咱们把这2块盘都给拆下来。哎呀，这灰尘有点大，这是固态的。咱们把它机械硬盘也拆下来。好，咱们顺利的把2块盘都拆。行，那我们现在这个固态硬盘，我们来进行一个恢复，看它的数据还在不在。底层是有受值的，就看有没有覆盖的，如果覆盖了谁也恢复不了，但是没有被覆盖啊，咱们都是有可能把它恢复出来的。好，咱们现在对这个硬盘进行底层的一个数据扫描。现在已经扫描完成了，扫描完成了之后，然后咱们来看一下它的数据在不在。咱们现在客户要的是桌面文件，咱们来现在看一下桌面啊有没有那个客户删除的东西。哎，看啊，这个打叉的